果然是众星云集，群星璀璨，周深、张子宁、尤长靖、阿云嘎、李玉刚、李想、吴彤、张晨光、姜育恒、贾乃亮、迪克牛仔等众多明星嘉宾参加四海同春2022全球华侨华人新春云联欢，送出云祝福，堪称视听盛宴，备受众多网友和粉丝追捧。在四海同春2022全球华侨华人新春云联欢上，张子宁、尤长靖、彭昱畅与澳大利亚珀斯华星艺术团一起为赛场上的运动员们送去祝福，并深情演唱《东梦之约》《余音绕梁》《四海同春》《群星璀璨》。上新注意到参加全球华侨华人新春云联欢和送出云祝福的明星还有龚俊、阿云嘎、吴彤、张晨光、姜育恒、贾乃亮、迪克牛仔、李玉刚、李想、黄晓明、王嘉尔、苏炳添等众多明星嘉宾。正月十五闹元宵，四海同春向未来，来来来，跟随龚俊和全球华侨华人一起欢欢乐乐过新春。没错，龚俊元宵节祝福已到货，青年演员龚俊邀你观看四海同春2022全球华侨华人新春云联欢。四海同春，众星云集，群星璀璨，周深、张子宁、尤长靖、阿云嘎、李玉刚、李想、吴彤、张晨光、姜育恒、贾乃亮、迪克牛仔等众多明星嘉宾参加2022全球华侨华人新春云联欢，舞姿优美，歌声婉转，舞台绚丽，堪称视听盛宴。你最喜欢谁的表演？